如果有人说你矮，你怎么这么矮呀？我已经长得比你好看了，再不让你高点的话，你还有活路吗？矮不是罪，只是上天怕我高起来太完美。你是比我高，但你哪次见到我跟我说话不得低头呢？咱们都是一米多，有什么可比的？你怎么不和姚明比？你怎么不和巨人比？鲁迅说了，勇者愤怒，抽刀向更强者；弱者愤怒，抽刀向更弱者。你和比你矮的人比身高，不能说明你厉害，恰恰说明了你懦弱。再说了，一嘴一眼里说这是创造人之后，密赫尔姆斯将智慧赋予人，赫尔姆斯给每个人灌注了等量的智慧，结果矮小的人灌满了高大人才，灌到膝盖，所以高大人比较傻，浓缩的就是精华。况且有志不在年高，成败不在身高，人不应该在意肉体的高度，而应该在意灵魂的高度。阿尔扎克是文学巨人吧？他身高是1.57米，加林是航天巨人吧？他身高是1.57米，赫鲁晓夫是政坛巨人吧？他身高是1.60米，毕加索是艺术巨人吧？他身高是1.62米，文化先锋鲁迅1.58米，斯坦福伏尔泰1.60米，欧洲名将拿破仑1.68米，人类能够成为这个星球的主宰，凭借的是发达的大脑、高超的智慧、卓越的能力，而不是靠高大的体型。恐龙个子倒是大，6500万年前就已经灭绝了。美国科学研究表明，1.73为计，矮个的寿命平均比高个多活9年。长得高，身体重心就高，平衡性和稳定性就会比较差，容易摔跤，容易骨折，容易中风，容易高血压，容易冠心病，容易脊柱弯。我错了还不行吗？